姐妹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分享新的意象、新的方向。这首诗歌的分解和弦的弹奏方式。我先来介绍一下，分解和弦怎么去弹奏。比如说我们的 B 和弦，这是一个8度音，然后中间的这个是5度音，所以通常右手的最高的这个音就是5度音。这样的话，我找到了右手的一个转位和弦的位置，我现在摁住了6个音。然后分解和弦一般我们弹奏的是8分音符，也就是一个小节4拍的话，我们会弹8下，就是1大、2大、3大、4大，所以就可以变成1大、2大、3大、4大。好，这是一种方式。还有另外一种方式，我会用休止符去代替弹奏的音，所以我就会弹得更简单一点。比如说从 B 开始，1大、2大、3大、4大，3大、3大、4大，1大、2大、3大、4大。弹奏这样的方式，心里一定要把节拍数对，不然的话，一旦节奏出了差错的话，就整首曲子听起来就会有点奇怪。然后还有另外一种方式是1大、2大、3、4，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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大、2大、3、4。好，最后介绍一种，这个我将会用在这个副歌的部分。所以把1大、2大、3、4的后面2下变成右手的和弦，1大、2大、3、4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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就是简单介绍这几种，我会选择其中的几种方式来完成这首用分解和弦方式来弹奏的新的意象、新的方向 B 大调。用敬拜的声音发出，从最高的山到海洋深处，神的儿女要唱一首新歌，我们神要做新事，旧的事都已经过去，在基督里一切都要更新，新的眼界，新的意象，新的故事，新的方向，全地都要渴望呼喊荣耀的主，我愿你来，天要敞开，恩膏倾倒下来，神国度的荣耀彰显，全地都要渴望呼喊荣耀的主，我愿你来，生命引领，看见新的意象，你要做新的事，在我
最后再介绍一下说，分解和弦如果它是 F sharp on B， 这个怎么去弹分解和弦的左手？如果是 F sharp 的话，第5度应该是 C sharp， 但是如果我们这个听起来就会有点奇怪，所以我们会把5度音变成 F sharp on B， 我们就直接弹 B 这个音，所以就变成这样听起来的分解和弦就是特别顺畅的。或者是你左手可以用哪个作为根音都可以，都是可以的。所以大家就是再了解一下这个根音和弦的转位的这种分解的方式，或者你可以直接就弹这样的一个音就行，一个8度音也可以。有兴趣的姐妹们可以试一试这首新的意象、新的方向的分解和弦弹奏方式。